前苏联大文豪托尔斯泰曾说过：“天底下最大的不幸，总是发生在家庭里面。家原本是一个人最亲密连结的所在，却也是一处最伤人的地方。我们都十分宝贝自己的家人和孩子，然而，诚如辅导专家李世庆老师一再强调的，宝贝孩子往往不是一个爱的问题，而是一个如何爱的课题。爱是需要不断学习，不断陪着孩子一起成长的。而学习最迫切需要的是良师益友的指引，成长更需要仰赖有经验的智者提携，才能充满更多探索人生的能量与勇气，为亲子关系不断加分。从高雄中学退休后的李世庆老师，之前在学校从事辅导工作，也担任过义务张老师，以及在生命线及家庭协谈中心训练志工，拥有非常丰富的咨商和辅导经验。凡聆听过李老师演讲的人，无不被他那由衷散发出来的殷切诚恳之心及入情入理的经验谈所深深感动。听他的演讲，也许没有什么搞笑的内容，但是却会帮助您与您的孩子微笑地走过人生中最重要的成长阶段。如今，李老师丰富宝贵的智慧精华，聚在这一系列宝贝孩子系列演讲中。学会宝贝你的孩子，请从聆听李老师的演讲开始。各位屏东的朋友，大家午安！真是非常非常的感谢啊！我们背后呢有这么多的一个机构，跟有这么多的人的促成，然后我们今天有这样的机缘在这边见面，好，这是非常难得的机会。那么也非常感谢有这么多关心孩子成长的家长，能够在今天下午能够拨空到这里来。我想很多人都很关心，因为我们发现现在的孩子。好，说到孩子，我真是刚刚发现说，前面我们这一排是好年轻的，好，所以我想要先问一下，在座的各位家长您的孩子是在幼稚园的举手，有不少哦，好，那么您的孩子在国小的举手，又更多一点了，孩子在国中的举手，好，谢谢。孩子在高中的呢？好像都还蛮平均的。读大学的有无？读大学的，较少一丝丝啦，这少年仔呢？你们来打预防针的吗？所以呢，这样子的话题就很有意思。发现说，有没有人刚刚举了5次手的？表示你跟生过诶，每个阶段都有一位。我看有的人会重复的举手那非常感谢各位今天来到这里。那这个话题呢，是这几年呢，我们一直很关心孩子部分的话题。也因为特别关心，所以呢，我们也创造了一些名词来形容我们的小孩。听过草莓族吗？有本来这个词创出来的时候呢，我真是有点搞不懂。当然，我们可以望文生义但是我过年的时候，我们会回到苗栗。去到那个大湖采草莓，然后那个种草莓的人他就会说：“小姐，你哪被慢去果园里面采嘛，自摘你哪被金慢慢的。”我讲是安怎？明仔载可能会落雨啊。我们这个草莓只要一碰到雨，就怎么样烂了。所以今天如果再不采的话呢，我们明天只好自己吃了。他一定要赶快采收，所以草莓经不起雨打。也听过水蜜桃族吗？有吧？听过
那叫做水蜜桃嘞。水蜜桃本来是很好吃的水果，也很漂亮，对不对？礼拜六、礼拜天我会跟我老公去观音山爬山，然后看到有人卖好漂亮的水蜜桃，好大一个，然后他挂个牌子，在他的摊位前面会挂一个牌子，他写什么？要求低，请不要碰我，我很容易受伤。表示水蜜桃怎么样？经不起什么？经不起碰，因为咱哪去讲经水果的时，咱是不是给它蹬一下哇？像你吃芭乐会不会看一下软的硬的有没有？你水蜜桃经不起捏啊，所以这样子的词就被创造出来，然后呢去形容我们现在的孩子。当然，如果说我们现在孩子全部是草莓族，经不起风吹雨打；全部是水蜜桃族，经不起捏，经不起碰，我想这个也是不太公平。不过我们有从这个层面里面去担心，如果我们的孩子真的成了草莓族，真的成了水蜜桃族，咱真正是开始欢乐。好，所以我想我们是用关心孩子的立场呢，来创造了这个词，也从关心孩子的立场来看这个问题。今天有没有看报纸？有一位高职生，因为女朋友要跟他分手，结果呢？杀了，他把女朋友杀了，杀了几刀？57刀。各位都很关心这个部分。好，我在学校工作，我真的是有很多的感触。一大感触是，我们的孩子好像内在的能量很弱。如果有人要跟他分手了，他采取的方式是，我就跟你杀了57刀，然后让你死。这表示什么？其实他内在很空啊，很空虚，所以当一个人跟他说分手的时候，他觉得他无法忍受。为什么？因为女生要跟他分手，他没有办法接受这样的事实，他会感觉到说：天哪，你要从我这边拿掉我在你身上付出的感情，他那种感觉是被剥夺的感觉。所以这样子的人在他的内在里面是非常的贫乏，贫乏到他只要被拿走一部分，他就会觉得非常遗憾，受不了，所以他就采取了一些激烈的手段。有没有听过这样的新闻？当有人要分手的时候，他就把拍的裸照有没有放在哪里？网站上，然后还告诉别人说：我告诉你们这个女生叫什么名字，然后呢骂了一些非常难听的话。都是采取非常激烈的手段，那这些激烈的手段都让我们知道，原来这些人他的内在能量是非常的低落，他没有办法去看到说，我失恋了，好啊，失恋是一个事实嘛，好，投注的感情、投注的时间其实是彼此的啊。不是只有我投注，其实他也投注时间在里面，他也投注了他的感情，所以我们才会有一段所谓值得回忆的恋爱的过程嘛。那现在呢，他不想要继续了。对于我来说，我就是回到我没有谈恋爱之前的那个地方嘛，不是吗？我们回到我们原来的位置上，好像我本来跑了一大段了，然后你说对不起，我们没有办法继续跑下去了，因为跑到如果恋爱最后的可能就是结婚嘛。可是他说我不想再跟你一起跑了，那我怎么办？我一个人走下去没意思，我可能说好啊，那我就回到起跑点吧。回到起跑点干嘛？再去看看有没有别人也有这样子的可能性，可以再跟我一起走这一段路。可是能量低的人他很难，为什么？他内在是空的，他没有办法去面对说天哪，我已经没有什么了，你居然还要拿走。于是再加上他的情绪作用，再加他的非理性的部分，所以很多遗憾的事情就这样发生了。所以当我们面对孩子碰到一些困难困境的时候，或者是一些挑战失落的时候，先看看我内在有多少能量，我能承担这个部分吗？如果你发现说我真是内在的能量好低啊，那么我想下面的
几个意见可以作为您的参考。如果父母亲也发现说不行，我的孩子糟糕，真是像水蜜桃，真是像草莓，那么我想下面的意见也可以提供你做参考。所谓的挫折忍受力，经得起压，经得起撞，经得起碰，经得起风吹雨打、日晒雨淋。所谓的挫折忍受力，是我们要运用我们自己内在的能量，然后去面对生活里面的挫折、挑战或者是困境，这样子的能力。学校老师里面没有特别来教，家里面好像也没有特别来教，可是它在我们每天的生活里面其实都可以出现。那到底我们要在生活里面怎么样去提升我们的挫折忍受力？第一个，请你具备有尊重自己以及尊重别人的能力。所谓尊重自己的意思是什么？是我看重我自己，我知道我这个人不错，我了解我有某些优点，当然我也清楚我有某些缺点，但事实上每个人都有啊，我有优点也有缺点，所以我 OK。我知道我这个人还蛮有价值的，我每天早上醒来我就很愉快，因为我又有一个新的一天开始。我的家人让我知道他们是欣赏我的，我的朋友让我知道他们是看重我的。所以透过我自己，也透过别人，我知道我是有价值的人。其实人最大的灾难就是瞧不起你自己。这不是我说的，这是歌德说的。他说人类最大的灾难就是瞧不起自己。我不晓得您瞧得起自己吗？你看得起你自己吗？如果我知道我这个人不错，我有人欣赏，然后我有我存在的价值，那么我才有可能有勇气去面对挑战。但如果我觉得说，操嘛，这个世间我活嘞，刚才我狗叫一个，有爸爸妈妈，可是他们根本不理我。所谓爹不疼，娘不爱。到了学校有老师同学，可是呢，老师呢不肯定我，同学呢不接纳我，那总有朋友吧？朋友呢不了解我，所以这样子的人，他就容易让自己低落到一个程度，那个程度就是让他内心就空掉了，所以他就没有勇气去面对外面的挑战跟所谓的挫折。飙车族听过吧？好，干嘛？飙车干嘛？为什么要飙车？找刺激。你们看过人家飙车吗？然后他们是绝对找晚上，然后找一条很直的路，红绿灯已经没有了，很直的路，然后两旁边的人就鼓噪啊，哇哇哇，他就在这个两边鼓噪的人群中呼啸而过。年轻人说爽，为什么？那个旁边的哇哇哇哇，那个对他来讲那个是什么？肯定啊，帅啊。听过网路族吧？听过吧？干嘛？不管是在家里还是在网咖，我可以改变一个身份，说不定我本来是很内向，我人际关系不好，我可能长得非常的不是会让人家注意的，可是在那个里面我可以重新编一个身份，有没有？我重新用一个名字，然后告诉你，哎，说不定贴上林志玲的相片，好，然后呢，告诉你说我是多么可爱的一个女孩子，或者贴上类似金城武的相片，不过最近好像裴勇俊比较红一点，好，贴上裴勇俊的相片，说我是这么帅的人，然后呢，假造一些个性，其实不是我自己。